许我们的相遇真的是上天的安排。同学，Pose，你是不是要介绍一下你自己？好，是的，跟我叫做早安，我姓陈。哎，Pose，所以你不喜欢打网球？网球吗？网球是目前我学校好，我知道了，那换下一个问题吧。这个同学啊，那你说说看你是风险第一。Pose 同学，你的时间应该到了哦。相信我了，你可以走了。真的相信我了，相信我了。Pose，他应该要去来换左键了。相信我。Thank you, thank you， 不管过了多久 ，Thank you, thank you， 除了这一句还是 Thank you, thank you， 总在堕落之前抓住重生的尽头，终于说出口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来得及之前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有谁比你适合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有什么能够比这一句更有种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因为这世界很糟糕，让我更珍惜美好，因为被嘲笑让我更把握温暖的微笑，因为痛苦过让我上礼拜请同学回去上3早。那我们上次有讲到这个 CRM 跟模型理论的关系，那老师想请教一下我们学生的大型牢牢抓紧你，每个真心的朋友。这就是风险管理的管控。那个你是朱歌敏，考卷上是没有拿6、9点，最需要的存在，终于说出口 Thank you, thank you， 不管过了多久 Thank you, thank you， 除了这一句还是 Thank you, thank you， 总在堕落之前抓住重生的尽头，终于说出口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来得及之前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有谁比你适合 Thank you, thank you， 还有什么能够比这一句更有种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兄弟不要看别人我在说你，不要觉得我肉麻当有趣，年度的大戏不用怀疑也不用客气，需要还手的时候请你呼叫，我很认真要担任你的骄傲，这份感情和现实不用特效，眼神人静我总是会为你的关照。跟你说过几遍了啊？有什么不一样吗？啊？有什么不一样？有什么？太好了！我教你教嘛，就是教你写这种论文啊。过了。